瞎眼女孩只是坐在飞机上看手机，就被一群拿着冲锋枪的男人团团包围，只因她是世界排名第1的王牌特工杀手，却意外重生为一名普通的女学生。不仅父母是穷苦的农民，而且还在学校一直忍受同学的欺凌，甚至连班主任灭绝师太也在破口大骂：洛英，我教书这么多年，还没见过你这么不要脸的学生。不久前刚给男生写了情书，结果被人家男生让人拿到广播室念了一遍，全校通报，闹得满校皆知。虽然那封情书是被隔壁班的男生公布出来的，可在文老师心中，洛英的学习成绩比隔壁班男生要差，而那名男生的学习成绩可是全校排行前几，所以这一切活该都是洛英的错。但文老师并不知道，站在自己面前的洛英已经完全不是曾经的他了，取而代之的是一名杀人如麻的杀手之王。只见洛英一把夺过文老师手中的数学尺，等全班同学反应过来，就看见那尺子已经不知何时被他握在手中，抵住了对方的脖颈。只要洛英愿意，他手上这把普通尺子就能化为杀人武器。警告你，别靠近我，否则后果自负。同学们听到洛英的话，全都吓傻眼，就连文老师都冷不丁打了一个寒噤。洛英，你到底是哪根筋不对劲了？居然敢对老师这样说话！文老师甚至有一种自己被死神盯上的错觉，反应过来后，几乎对洛英破口大骂：洛英，你对老师这是什么态度？还不快把尺子收起来，马上叫家长！太不像话了！作为一名合格的职业杀手，洛英不仅掌握各式杀人手段，还能用最快的速度融入到完全陌生的环境中。就在周围一群人叽叽喳喳的说话时，洛英已经将四周环境彻底琢磨透彻，甚至连他所在的教室结构，包括教室所在的楼层位置，他都已经轻松掌握在手，也随时准备撤离此地。之所以不走，是因为他还没弄清楚目前的状况，以及这具不属于自己的身体到底是怎么回事。隔壁班的班主任董秋仁听到响动，从隔壁教室走了过来：文老师，怎么了？你们班怎么这么吵？文老师见董老师来了，也没这么害怕了，他立马告状：你看看他，我怎么会遇到这样厚颜无耻的女学生？我看全校最不要脸的女生就是她，别的女生为了面子还要努力学习，她呢，居然还学男生，当众大喊大叫。文老师的话让洛英眼眸更加冷冽，短短几分钟，这个女人已经说了她2次厚颜无耻，这无疑是在挑衅杀手界杀人不眨眼的杀手之王蛇王的底线。然而就在洛英刚打算出手时，一道还算好听的男声从教室门外响起：洛英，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现在在干什么？还不快点给老师道歉！这男生不是别人，正是洛英上个星期写情书表白的对象。那位当众拒绝洛英不说，还把他的情书拿到广播室全校播报，害得他在学校无地自容的校草级人物端木晨。他以为洛英今天之所以敢与老师叫板，是因为接受不了向自己告白被拒，所以故意这样做，只是为了吸引自己的注意。端木晨只觉得这样的洛英让他更讨厌了。林子轩还嫌事儿闹得不大，站在一旁朝洛英疯狂挤眉弄眼：你的暗恋对象都这么说了，你还不快点乖乖听话表现表现，没准他能因此注意到你呢。暗恋端木晨的是这具身体原来的主人，并不是洛英握着数学尺的手不动分毫。文老师见洛英半天没反应，立马拿出手机开始翻找通讯录：我马上打电话叫你家长过来，让你家长看看你现在的德行。就在老师翻找洛英家长的手机号时，一个同学拿起一个黑不溜秋的东西，这是什么玩意儿啊？依稀好恶心！这一幕刚好被洛英看见，他本无意一瞥，那一双如星辰般耀眼的黑眸却瞳孔一缩，那是血玉，哪怕被污浊覆盖，整块玉呈现出一种黑不溜秋的丑陋错觉。洛英也一眼就看出来。洛英将数学尺一收，端木晨刚刚还在纳闷洛英怎么不听自己的话，暗想难道他是不喜欢自己了？但见他听话的收了数学尺，以为是自己说的话起了效果。端木晨刚松一口气，却只见下一秒，洛英一个飞身，人便跑到教室窗户前，紧接着他整个人向外纵身一跳，竟当着所有人的面直接跳出了教室窗户。要知道这里可是3楼啊！他们以最快速度冲下楼去，可以想中洛英被摔得头破血流的一幕没有发生，取而代之的却是洛英像个没事人一样站在平地上。怎么了？就连从来不屑看他一眼的端木晨都呆若木鸡的怔怔出声：你直接从3楼跳下来，居然一点事都没有吗？这一问让洛英更加不解，只不过从3层楼高的地方跳下来而已，他为什么要有事？洛英你怎么样？有没有哪里不舒服？你可吓坏老师了！文老师却是一脸惊魂未定，他冲上去抓着洛英，里里外外检查了一遍，还好，看起来没摔出什么大毛病。我打电话叫你家长过来，让你家长马上带你去医院检查检查。20分钟后，一位手上拎着破旧帆布包，微微有点驼背，但却因常年积累劳累而导致皱纹覆盖全脸，又土气的中年妇女挤进人群。英英，你怎么样？有没有哪里不舒服？手没事吧？腿呢？腿哪里疼着吗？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傻啊？还能走路不？要不要妈背你？妈现在就带你上医院。等到了医院时已经是晚上。洛英下午在伸手接住被丢出窗外的血玉时，就得到了这具身体的原主的记忆。原主碰巧与她同名，也叫洛英。记忆中原主是一个胆小懦弱的女孩，她和所有青春期的少女一样，都拥有一个私底下暗恋许久的对象，那人就是端木晨。1个星期前，原主受到好友鼓舞，终于鼓起勇气给端木晨写了一封情书。可就在原主满心欢喜地将情书交给端木晨后，却万万没想到，端木晨仅仅只是为了讨得他的女神孔梦蝶的欢心，只因女神孔梦蝶说了一句：只要你把他给你的情书拿去学校广播室播报，我就和你在一起。端木晨就真的照做了。广播后，原主也成为全校笑柄，郁郁寡欢了1个星期。本以为这件事就这样过去了，哪里知道今天最后一堂课前的下课10分钟，孔梦蝶会忽然带人将他堵在废弃教学楼，用言语百般侮辱，甚至找人将原主暴打了一顿。哪知孔梦蝶带的人不巧打到了致命要害，原主忍着疼痛上了半节课，最终趴在座位永远的失去了生命。不久后，国际大名鼎鼎的杀手之王蛇王就此重生。回忆完毕，洛英手上拿着一个没包皮的桃子，将桃子往空中轻轻一抛，忽然勾唇露出一个若有似无的微笑。久违的校园生活还真是让人期待。这时病房大门被人从外面推开，门口走进来4个人。英英，现在身体怎么样？有哪里不舒服可别憋着，一定要跟妈说啊。她就是洛英现在的亲生母亲石壁书，跟在石壁书身后有3人，是原主家一共5口人。她有2个哥哥，走在最左边那个身高1.83米，模样俊挺的男子名叫洛风，是洛英的大哥。站在中间那名才17、18岁，染了
一头亚麻色板栗头，模样丝毫不比大哥逊色的男生名叫洛尘，他是洛英的二哥。至于站在最右边的，是一位穿着一身被灰尘覆盖的黑衣服，一看就知道是操劳过度的中年男子，他就是洛英现在的亲生父亲洛国栋。不知为何，在看见面前这几个家人时，他的胸口忽然流过一阵暖流。我很好。洛英朝母亲石碧书露出一个干涩的微笑，见女儿笑了，石碧书压在胸口的大石头终于落下。你这孩子，下次可别再这样毛毛躁躁的。老实说，你从3楼摔下来的时候，真的把妈吓死了。大哥洛风温柔地笑着，人走到洛英面前揉了揉她的头发。二哥洛尘跟大哥比，带着一股浓浓的痞气。他在这个时候忽然插嘴：“妈，你带的粥呢？还不快点拿出来给妹妹吃？”对，差点忘了。石碧书终于回想起自己还带了粥的事，他忙拿出不锈钢保温饭，放在病床的床头柜上，端出热乎乎的粥递给洛英：“慢点，慢点，小心烫着。”哪位是41103号病床洛英的家属，请到护士站前台来交一下住院费。这时门外响起一位女护士的声音。洛英看见石碧书，忙将粥放下，对自己叮嘱了一句：“英英，你小心烫，吹一吹再吃。妈和你爸去交一下住院费，很快就回来。”夫妻俩一走，倒是给洛风和洛尘腾出了位置。洛尘就笑嘻嘻地走到洛英面前，拍了拍自己鼓鼓的裤带：“妹妹，你猜二哥给你带了什么好吃的来？是你最喜欢吃的东西哦，来猜猜。”哪知洛英对吃的根本不感兴趣，她抬头看向洛尘，直接问：“有手机吗？”洛尘一时间没反应过来，倒是大哥洛风先一步将自己的手机递过去：“妹妹，你干啥呢？”被两人看着，洛英也不遮掩，她大大方方地用洛风的手机打开一个浏览器，利用一连串让人目不暇接的操作，最终进入一个黑屏幕、红、黄、白字体的网页里。平台所有的字体都是英文，普通人根本看不懂，因为他登录的是国际地下黑市，那些游刃在地下暗圈进行着枪械交易、军火交易的暗下平台，亦是全球顶级黑客集中营。又或者更通俗易懂的讲，这是一个专门属于杀手与雇主揭发任务的杀手网站。妹妹，这是什么网站啊？外网，能和外国网友聊天的网站。洛英撒起谎来根本不带眨眼，你这小丫头什么时候瞒着哥哥和外国人聊天了？洛尘对妹妹的话深信不疑，他装出一副完全能看懂英文的样子，盯着洛英手上的屏幕。实际上，洛尘前不久刚刚考了一个10分的英语成绩。洛风则把手放在洛尘肩膀，一脸宠溺地看着洛英。对他来说，无论妹妹说什么他都信，咱妹能看懂就好。大哥没学历，妹说什么就是什么。洛英刚刚用自己蛇王的账户登录到杀手网站，数千条弹窗消息一下子就跳了出来，他甚至不用一条条去翻就能知道，给自己私信的人不外乎都是想要委托他出任务的雇主。洛尘忽然大笑了一声，一脸惊喜地指着手机屏幕对洛英说：“妹妹，这么多外国网友找你聊天啊，这也太有趣了吧！要不你给哥也注册一个账号，哥也想跟外国人聊聊天，回头还能跟班上同学吹嘘吹嘘。”洛英扶额给洛尘翻了一个白眼，他要真给他注册账号，只怕他有命进暗网没命聊天。洛英不再回答，直接用英文私信一个代号名为狐媚的杀手：“我是蛇，转10亿美元给我，卡号过2天再给你。”在他们那个吃人不吐白骨的杀手世界，是没有任何朋友的。这位代号狐媚的杀手只是他的手下。洛英从小在国际第一杀手组织长大，道上的人连他是男是女都不知道，唯一见过他的人，除了血影组织的头目以外，就只有狐媚了。而除去血影组织，洛英自己在外面也创立了一个军火组织，那个势力已经遍布全世界所有领地的军火组织血阁。他作为军火组织，不仅贩卖弹药等军火，还设有一个情报组，专门贩卖情报。只要你付得起同等价格的钱，就算想知道某个人今天穿了什么颜色的内裤，都给你扒出来。而他洛英正是全球最大军火组织血阁的阁主。至于狐媚，他是替洛英直接掌管着整个血阁总部的手下，也就是说，除了洛英以外，血阁所有人都要听令狐媚的。洛英的消息发出去没多久，就收到对方回复：“阁主，你居然跑到 Z 国去了？怎么，我们大名鼎鼎的杀手之王，居然还会有缺钱的时候？”不用面对面，洛英也能猜到狐媚现在是什么表情。他也并不打算将自己重生的事告诉他，只是快速回了一个 N 字。不出5秒钟，狐媚又发来新的消息：“不就是10亿美元，小意思。阁主，记得把银行卡号发给我。”看完狐媚的回复，洛英不再回话，他关掉所有网页，把手机还给洛风的时候，还顺手给他手机添加了几个防火墙，是为了避免他的手机被黑客顺着暗网追踪到 IP 地址。看着他一系列的灵活操作，好奇宝宝洛尘缠着问：“妹妹，你跟外国网友都聊了些什么？能给你哥说说不？”当然，洛英勾起唇角，真的。洛尘惊喜的眨眼，却听洛英说不能。洛风和心大的洛尘可不一样，他最清楚妹妹洛英的学习成绩。以前的妹妹玩手机，顶多上网跟朋友聊聊天，结果今天他一个英语水平连及格线都达不到的人，居然登上了外网，还和外国人聊起天来了。今天的妹妹到底是怎么回事？怎么才1天不见，就好像变了一个人？次日周六，洛英在洛尘的陪同下出院，洛风一大早就去上班了。石碧书和洛国栋也快到上班时间，所以是派洛尘来接他出院。两人顺着能遮挡太阳光线的阴影屋往家的方向走。妹妹，哥哥记得你上次说想吃附近那家刚开业的牛排店里的牛排对吧？我的零花钱已经存够了，哥哥带你去吃。想吃牛排的是原主。洛英也是通过原主的记忆才知道，原来二哥为了让他吃到牛排，每天上学前的早餐就吃2个大馒头，硬生生从他自己的伙食上把钱省下来。洛英听了洛尘的话，心中掺杂着说不清道不明的情绪，这莫非就是有哥哥疼爱的感觉吗？妹妹，咱们到家了。走在前面的洛尘忽然出声，手还指着不远处一栋老旧房屋。顺着洛尘指的方向，洛英抬头就刚好看见家正门口的客厅位置。想象中简陋但温馨的家并没有出现，取而代之的却是客厅的餐桌前站着一伙人，一群恶棍打扮的人正围在一位青龙纹身男人身旁。纹身男人坐在椅子上，大老爷似的翘着2郎腿，仿佛这是他的地盘。石碧书则站在一旁对他亲口轻声：“求您再宽限几日，等过阵子我们有了钱就马上运转公司，然后把钱还给你们。”纹身男人闻言大拍桌面叫嚣：“呸！老太婆，还运转公司？不都只差宣布破产了吗？你们那个空壳公司还运转个屁啊！今天就把钱还来，否则我们要抓你儿子女儿去卖了。”洛国栋还在上班，现在没到下班时间，家里只有石碧书一人。石碧书听见这群恶棍竟要对孩子下手，瞬间慌了。不关孩子的事，
我们把公司抵押给你们，别动孩子。石秘书并没有看见已经站在家不远处的洛英和洛尘，为了自己的孩子，他苦苦恳求着，就你那空壳公司能值几个钱，还抵押给我们呢？鬼稀罕！洛尘看见这样的场景，只觉得胸腔发热，有一种名为愤怒的情绪涌上心头。他朝家门口大步走去，带着男子汉应有的担当，放开我妈！借你们钱的人又不是我爸妈，凭什么要我们家还债？石秘书万万没想到，儿子和女儿会在这个危险时间回到家，他吓得冲上前，一把死死抱住纹身男人的大腿，不让他去对付孩子。晨晨、英英，别管妈，快跑！你们快跑！几个月前，父亲骆国栋和他打小认识的一位朋友合作办了一个小公司，并投资了他这些年存的所有积蓄。结果小公司还没有进一步的发展，骆国栋那个朋友就卷走了公司里所有的钱，带着老婆儿子跑路了。跑路前还向黑市的恶棍借了一大笔钱，公司因为没有资金，逼不得已只能宣布破产。现在这群恶棍找不到他的那个朋友，就把目标转到了骆国栋一家身上，因为那个朋友当初是用公司的名义向恶棍借钱，这才有了刚刚的一幕。洛尘却十分坚定地说，他是男人，是绝对不会做出抛下母亲自己逃跑这种事。手臂上刻着一条青龙的纹身男人名叫王建强，是这群人的领头人。他冷冷笑了一声后招招手，把他给我抓起来。一群恶棍围了上去。洛尘虽然打架挺厉害，到底还是寡不敌众，很快就被抓住。王建强踹开石秘书，来到洛尘面前掐住他的下巴，臭小子，挺牛逼的啊，挣扎得这么起劲儿，那就先砍了你的一只手，总能乖乖了吧？把他给我按住了。王建强说着就要动手，可惜他还没有下一步动作，耳旁就响起一道悦耳的少女嗓音，直接砍手，多没意思。闻言，王建强和一群恶棍惊讶地转头看去，就看见一位穿着普通休闲衣、扎着一根土气马尾辫的少女正往这边走来。他们要是没有记错，这少女不也是洛家的女儿吗？哥哥要被砍手，她不但不哭不闹，竟然还帮着他们说话，这到底什么情况？就连石秘书都震惊到傻眼。王建强僵硬地笑了一声，非常感兴趣地看着洛英，那小妹妹，你来说说，怎么样才算有意思？当然是这样。洛英嘴角勾弧，眼里闪过一道冷光，刹那之间，原来还在5米远外地方的洛英，以一个快到人肉眼都无法捕捉的速度，闪身来到王建强面前。王建强没来由的身躯一僵硬，可就在这个连他都没反应过来的时间里，洛英已经一脚踩住他的背，将他踹倒在地。他的手上不知何时出现一把铮亮菜刀，脚踩着王建强的背微微弯腰，刀没有任何犹豫，习惯的仿佛只是自然反应，就这样朝着王建强贴在地上的手指砍了下去。所有人的脑门仿佛炸开了锅，四周瞬间一片死寂。但看洛英他落刀的手习惯又自然，仿佛他曾做过上万遍诸如这样恐怖的事情。洛英竟然当众砍掉了王建强的3根手指，然后像个没事人一样继续回答不久前王建强问的话。砍手当然是一点一点做才有意思，怎么？难道说就这点程度你就受不住了？我还以为你对这种事很内行呢，毕竟刚刚你还要砍我哥的手啊，真是抱歉呀。失去了3根手指的疼痛通过神经传入大脑，让王建强不停地发出惨叫，他已经完全失去了其他任何感官，除了疼痛以外什么也感觉不到了。再次听到王建强的惨叫，所有混混全部反应过来，架起王建强就往外跑。跟在最后面的那名恶棍甚至转过头，用恶狠狠的眼神定定看着洛英，放下狠话：死丫头，你给我等着，感动我们的人，回头你死定了。就在放完狠话的那名恶棍说完话的当时，就只见空中飞过一条板凳，那板凳直接砸中洛家的大门，门被板凳一砸，刚刚好借着助力砰的一声关上了。这一关也刚好把几名抬着王建强的混混关在了客厅里。同一时间响起一道少女甜美又冷酷的嗓音：我允许你们活着离开这里了吗？少女般甜美的嗓音却说着这个世界上最恐怖的话语。此时他们的内心只剩下一个念头：是谁说的社会上最弱最好骗的群体就是女学生？面前这个女学生可简直恐怖到不像人啊！小妹妹，我们也是按照上头吩咐做事，你也别为难我们了，大家都出来混口饭吃的，你放过我们，我们也放过你们，好吗？臭丫头，别给脸不要脸，别以为老子真怕了你了。3697，哪知洛英丢了菜刀，忽然说出一个数字，人往几人面前走来。什么？几名混混都傻傻一愣，半天没反应过来。什么3697？莫非这丫头还玩起了数字游戏？而洛英目光最后落在客厅最靠白墙的那名混混身上。你是3703，他即将成为第3703个死在他手上的人。就在几名混混被洛英说的话整得一头雾水的时候，后方与洛尘从刚才开始就傻住，直到现在才反应过来的石秘书终于冲上来，一把抓住洛英的手。英英，你这是怎么了？你别瞎骂，怎么能动手砍人呢？怎么能做出这么恐怖的事情呢？实际上，如果石秘书刚刚没冲上来抓住洛英的手，面前这几名混混已经俨然变成几具尸体。计划被石秘书打乱，洛英非但不气，反而侧头看向母亲，破天荒地征求她的意见。妈妈是想让我放过他们？堂堂杀手界说杀就杀的杀手之王，居然有一天会因为母亲改变自己的行动。这件事要是让国际地下组织那群老东西知道，恐怕会吓得直接从板凳上摔下来。你这孩子到底在说什么胡话？什么放不放过他们？还能不放着他们离开吗？石秘书已经吓得脸色苍白，说话的时候甚至还是结结巴巴。洛英听了石秘书的话后，竟真的没再对这群混混出手，一个字冰冷冷的从洛英口中吐出：滚，把你们的手指也带走。直到混混们彻底离开，石秘书才喘了2口粗呼吸，一把抓住洛英，急得快掉眼泪。英英，你快去收拾收拾行李，这几天回乡下，去你外婆家避一阵子风头。晨晨，你也去，快去！说着他还拿出了手机，我给国栋打个电话，你们2个孩子还不快去收拾？我不去。洛英眨眼，坚定出声。他蛇王从未因为任何人落荒而逃，这次也一样。洛尘看了妹妹一眼，同样坚定出声，我也不去。妹妹，你别怕，有哥哥在。如果那群人再找上来，有哥哥护着你。如果他们要你承担责任，你就说是哥哥我砍了他们的人，就算要被抓去少管所，也是哥哥替你去。所以妹妹，你别怕。洛英听了洛尘的话，想起前世自己遭遇的一切困境，他都必须靠自己解决，没有人会帮助他，以至于他从来不相信除了自己以外的任何人，也从未得到过真正的亲情和友谊。难道这就是有哥哥和没有哥哥的区别吗？石秘书见2个孩子劝不动，只好抹着眼泪给丈夫打电话。等骆国栋和大哥骆峰赶到家时，石秘书的情绪已经平复下来，他把事情简单的跟2人说了
了一遍，然后把先前情急之下想送2个孩子回乡下避一避的心思收了收，抹了一把皱皱的眼角，对洛英说：“英英，没事了，这件事爸妈会商量会处理，你们2个孩子也吓坏了吧？晨晨，你带妹妹出去走走，散散心。”石秘书这样说，明显就是想支开洛英和洛尘。至于大哥洛风，他已经是一个成熟的大人了，所以接下来要商量的这些事，石秘书并不打算支开他。洛尘倒也懂事，他拉起洛英往外走，被拉起来的洛英已经很久没有吭声，从板凳上起来，忽然道：“你们在担心刚才那件事，是吗？如果你们信我，我可以替你们处理好一切，甚至可以让王建强这一群人永远消失，那么他们顾虑的一切问题就都不会发生了。”石秘书被洛英的话再次吓到，赶紧起身将洛英往外推。英英，说啥胡话呢？赶紧和你哥出去玩，去哪个商场逛逛也成。骆国栋和洛风也被洛英的话狠狠吓到，但很快2人就反应过来，并在心里将洛英的话自动转化为他一定是担心他们才这样说。石秘书已经从兜里掏出一张皱巴巴的100元大钞塞到洛英手上，跟你哥出去玩会儿再回家，听话，这钱拿去和你哥找个地儿吃午饭去，家里这么乱，你们出去吃顿好的。英英乖啊，100块钱在当今社会充其量只能买几杯奶茶，可对洛家来说这已经算是一笔不小的数目了。洛英没再拒绝，他接过100块钱转身就往外走，刚走进商场大门就直奔商场最大的那家理发店。美女，剪头发还是洗头发？想起自己前世那头漂亮的过腰直发，洛英打了一个响指，给我把头发全部拉直，一个崭新的清爽长直发型在理发小哥的操作中形成，头发刚刚剪好，就连理发小哥都忍不住惊叹出声：“美女，你配这个发型太漂亮了。”洛英前世听得最多的就是对她美貌的夸奖，所以她完全不会像一位普通少女。在忽然听到这话时，害羞到抬不起头。谢谢，你剪得很好。付了钱从理发店出来，就看见一直等在门口的洛尘。洛尘第一眼看见换了个造型的洛英，那双暗沉的眼睛都直了。妹妹，你这发型配上现在这气场，简直跟换了一个人似的。我就说嘛，你早该换一个造型了，之前那个造型实在太土了。就在这时，他擦肩而过的那一群青春期少年中，有一人蓦然用惊讶的口吻喊住他：“洛英！”听到有人喊自己，洛英双手抱胸，懒懒转头，就看见这一群人中正站着一个熟悉的面孔——端木晨。更确切的说，还有一个害死了原主的罪魁祸首——端木晨的女神孔梦蝶。端木晨从刚才路过洛英身旁就看见了她，起初只是因为她长得漂亮多看了几眼，还莫名觉得有些熟悉。等快要走过去的时候，他忽然看清楚了，居然就是几天前刚刚在自己面前上演了跳楼事件的洛英。端木晨的眼正直勾勾落在洛英身上，一时间竟看傻了眼。倒是站在端木晨左侧的一名男生，一脸惊魂未定的看着洛英说：“你真的就是那个洛英？”被问话的洛英眉头微蹙，这是原主给他留下的烂摊子。本来他是无心理会这些繁琐小事，但看在原主将肉身都给了他的份上，那他就替他处理一下某些社会垃圾吧。我若不是，难道你是？这一个妖媚的动作，外加妩媚的笑容，把端木晨以及周围几名男生全迷得瞪大了眼睛。太美了，跟小妖精似的。今天的洛英到底是怎么了？不但变得这么漂亮，举手投足间做出的魅惑表情也是这么自然，竟直接把女神孔梦蝶都比下去了。孔梦蝶哪里受过这样的委屈？在他观念里，只要有她存在的地方，其他女生都得是绿叶，更何况把自己比下去的人，居然是洛英这个自己从来不放在眼里的废物垃圾。你们来这里干什么呀？孔梦蝶嗲着声音说。没等洛英回答，孔梦蝶就装腔作势的做出一脸惊讶，继续道：“天啊，你该不会是来找陈的吧？上周五我和几个小姐妹讨论今天和陈他们一起来海星逛街，看见你也在听着，当时就邀请你了，但你说不来的，没想到你今天还是来了呢。如果说之前大家只是猜疑，那么有了孔梦蝶这话就几乎肯定了，洛英今天是故意蹲点来找端木晨的。”就在孔梦蝶得意洋洋的用鼻孔看洛英时，洛英的话忽然让众人一怔：“这个商场是他家开的吗？”他指的自然是端木晨。众人一惊，端木晨也猛地一怔，不知道洛英为什么会忽然这样问。不是啊，孔梦蝶看了端木晨一眼，奈奈的回。洛英露出一个意味深长的微笑，然后冷冷出声：“既然不是，那我来这里要干什么？与你们何干？我来这里是为了找他，那还不如去动物园看大猩猩更让我赏心悦目。同学，这种玩笑可一点都不好笑呢。”众人闻言全部吓呆。情书上洛英写说，他喜欢端木晨，喜欢了整整3年，从中级学院1年级开始就喜欢了，所以以前在学校，他才会在端木晨打篮球打到汗流浃背的时候，第一个冲上去送水，每星期的值周扫地都默默无闻的替端木晨做完值周工作。试问这样一个对端木晨无私奉献了3年的女孩，今天居然说出端木晨连动物园的大猩猩都不如这样的话，谁能不惊讶？连同端木晨自己都惊得瞪大了眼。洛英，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洛英用更轻蔑的表情看他一眼，字面上的意思，现在麻烦你立刻带着你的人滚出我的视野，别打扰我和我哥吃饭，谢谢。洛英，孔梦蝶再次叫住他，柔柔弱弱的声音，不知道的还真以为是洛英怎么了他？你怎么能把陈和大猩猩做比较呢？你这样说话实在是太伤人了。就算你不喜欢陈了，可陈他也曾经是你喜欢了3年的人啊。这下换一直没出声的洛尘惊讶了。洛尘指着端木晨，显然不知道这回事。妹妹，你喜欢他啊？洛英轻轻勾起一个上扬的弧度，有趣。他做杀手这么多年，见惯了各种千姿百态的嘴脸，还从来没见过孔梦蝶这样恶心的女生。表面在男生面前装柔弱娇小，背面带人暴打原主至原主身亡。一句话让所有人再次对他产生怀疑，认为他现在这样对端木晨说话是装的。见洛英不说话，孔梦蝶心里坏声一笑，以为洛英这是被自己说中心事没话好说了。你说我喜欢了他3年那件事啊？洛英看向洛尘狐一勾，声音软了下来，最后竟学着孔梦蝶的语气对二哥洛尘直接撒娇，那只是我开的一个小玩笑而已，你们还当真了？真是抱歉，让你们误会我看上了一个连我哥1/10帅气都没有，还长得这么丑的男生。哥你说是吧？说完，洛英朝洛尘眨眨眼，模样分外可爱。这是洛英第一次学着撒娇，语气稍有些生硬。可洛尘听了后，2条大长腿倏然打直。对，我妹妹说的当然都对了。不过妹妹，这可是你头一回夸哥哥我长得帅呢，话真动听。笑完，洛尘又抬头看向端木晨几人，瞬间化为护妹狂魔，厉声警告：喂，你们几个有些话别乱说，当心我揍你们。洛英，你把话说清楚，什么叫你喜欢我只是在开玩笑？端
木晨说着手就要从后方拍到洛英肩膀，然而就在端木晨的手即将碰到他的前一秒，背对端木晨的洛英忽然抬手，条件反射的向后一扫，他的身影在顷刻间宛如一条敏捷的毒蛇，化为一道残影就来到端木晨身后。接下来只要一个动作，就能轻而易举送端木晨下黄泉。但为了不给家人惹麻烦，他只能卸掉端木晨的手臂作为教训。谁也没想到，端木晨身为跆拳道黑带5段的高手，竟然被一个小丫头打得毫无反抗之力。这时哥哥洛尘才从惊吓中反应过来，我去，妹妹，你刚才那2手跟谁学的？都快赶上我一个从小学格斗术的兄弟了。洛英露出一个轻巧的微笑，说起谎来他已是得心应手，跟电视机里播的防身术教程学的。可这位心大的二哥却信以为真，看来妹妹你有你哥我的打架天赋呢，跟着电视学一学，马上就能学以致用了。等洛英回到家时，明显感觉到父母的情绪平复下来。出门前被王建强一群恶棍杂乱的家具也大多恢复如初。石壁书洗了2个又大又红的苹果，妈开始做晚饭了，你们俩先拿苹果垫垫肚子，一会儿就开饭了。洛英接过苹果，咔吱咬了一口，然后打开了这间原主住了10几年的卧室。和大多数青春期的少女一样，原主的卧室放满了可爱的毛绒玩具，床位的正上方还贴了一张明星海报。洛英走至床对面的书桌前，伸手随意拉开一个抽屉，果然如预想中一样，一本贴了几张动漫贴纸的粉红色日记本出现在他面前。这是属于原主的日记本。打开日记本的第一页，就看见几行歪歪扭扭的黑色字体写在日记本上：3月1日，晴，今天男神终于和我说话了，我好高兴啊。4月5日，多云，已经答应了男神今天要帮他扫地的，结果却被老师留下来背课文了，男神会不会生我的气呢？9月11日，阴，今天林倩倩又向我借钱了，我借给她30块，她这个月已经是第5次向我借钱了，之前我借给她的钱，她1次也没还给我呢，不想借给她了，又不敢开口把钱讨回来，该怎么办呀？日记本上大多都是原主无聊又无趣的日常，洛英一连又翻了好几页，一直到最后那页，上面的阴郁情绪吸引了洛英注意。9月15号，嘤，怎么办？我该怎么办？男神把我写给他的情书拿到广播室了，现在全校人都听到了我写的情书，以后我要怎么在学校待下去？谁来救救我？洛英合上日记本，眼里的神色也略带了些冷意。他原以为原主再软弱也得有个限度，直到看了这个日记本，眼神不自主的冰冷到极点。这时楼下传来石壁书的叫喊：嘤，下来吃饭了。合上日记本，洛英人往楼下走去。或许曾经的原主被所有人欺，但现在控制这具身体的人是他。他蛇王一生杀人无数，那些曾经欺负过原主的人，尽管放胆子过来，该死的他一个也不会放过。之后的几天，洛英每天都会绕着黑林市慢跑了几圈，然后才拿着书包去上学。因为这具身体的力量实在太薄弱，上回连提起一个100多斤重的男生都要耗费这么大的力气。要知道前世的他，就算举起300斤重的物品，也是轻而易举就能办到的小事。此刻班级内，老师还没来，班上早到的学生大多数都在和自己朋友闲聊。洛英步入教室大门，班上的学生都惊讶地盯着他看了一会儿，似乎在惊讶今天的洛英怎么忽然变漂亮了。就在这时，一个女生冲上来后，就替洛英拿过书包，大有一种好朋友的姿态。然而她开口的第一句话却是：我还以为你今天不来上学了呢，毕竟上个星期你跳下楼了，不过还好你来了。洛英，你带钱没？今天早上要交复习资料的钱，我忘记带了，你快点先借给我下个星期再还给你。这女生不是别人，正是原主日记本中提到的那个没脸没皮连借了原主5次钱没还的女生林倩倩。见洛英没回话，林倩倩有些不耐烦地催促了一句：喂，洛英，喊你呢，上周5把脑子摔坏了啊，钱呢？你们瞧，林倩倩今天又没带钱了，她每个星期都向人借钱，却从来没还过，脸皮可真厚。然而洛英却顺应着林倩倩回答：你要多少？以前的洛英听了林倩倩的话，马上就会把钱拿出来。林倩倩刚刚还有点担心洛英是不是上个星期摔坏脑子了，这会儿不肯借钱了。听了洛英后一句话，她松了一口气，果然傻子还是傻子，人是不会变的。58块。刚刚议论过林倩倩的几名女生听到洛英的话，都摇了摇头，也只有洛英这个傻子会继续答应借钱了。然而就在女生们这样想时，洛英的下一句话却令在场所有人都惊掉下巴：可以跪下来叫我爸爸，就给你钱。让林倩倩跪下来叫她爸爸，林倩倩也愕然地处在原地，老半天没从惊吓中回过神。不就是借你几块钱，你至于吗？要不要这么小气？洛英一改曾经在同学们面前的形象，她勾着胡子句清晰地反击林倩倩：小妾，如果我没记错，站在法律角度，理应抚养你的人只有你父母，既然你向我讨要本该由你父母行使的权利，那么钱我可以给你，要你跪下来叫我爸爸，不也是你应该做的分内之事吗？声音平仄，但反击有力。同学们听到洛英的话，一个个都呆若木鸡地怔住了，能用如此精准的法律知识，头头是道地说出这些话，堵得林倩倩根本没话好反驳。洛英并不想继续在她身上浪费时间，她上前一把夺回被林倩倩拿走的书包，回座位前还提醒她一句：明天之前把欠我的钱还回来，我脾气不好，记住要准时，否则你可能会死哦。而班上的座位是按照成绩来排的，作为学习成绩最差的一批，洛英的位置始终与教室最后的垃圾桶为邻。洛英也不介意，对她来说，能享受前世梦寐以求的校园生活，这些都不成问题。所以一上午的课，洛英都听得非常认真，哪怕这些高级学院课程对洛英来说就跟1+1没什么两样，简单到闭着眼睛都会。她享受的仅仅只是这有趣的学习气氛。同桌林子轩看着洛英认真听了一上午的课，同是学渣的他实在忍不住了：喂，洛英，你成绩都这么差了，还学个什么劲儿啊？来跟我聊天，别学了你。洛英偏头看了林子轩一眼：可以，你要聊什么？嗨，整这么吓人的眼神吓唬谁呢？林子轩吞了口水，挠挠头说：我是想问你，晚上放学后要不要约易雨桐一起去吃肯德基？易雨桐是原主唯一的女性朋友，严格算起来，原主有2个朋友，女性朋友易雨桐，男性朋友林子轩。只不过青春期的男生女生对异性朋友非常敏感，一个男生和一个女生走在一起，就算2个人真的只是关系比较好的普通朋友，也会被传出他们在搞对象这样的传闻。这一点原主就非常在意，所以原主只有在校外才肯理林子轩，在学校里只跟易雨桐一起走。而事实是，林子轩的确只是原主的普通朋友。可虽然洛英答应了，但可惜的是放学后，易雨桐的家教非
常严格，一般情况下，他的父母晚上都不让他出去玩，放学后必须马上回家。抱歉啊，我爸妈要我放学后就回家，你们两个去吧。林子轩只好挠挠头作罢，看来只能我们两个去了，你还去吗？那家肯德基店就坐落在学校附近，一放学同学们就一窝蜂的冲到店里买吃的。林子轩之所以这样问，是因为他知道洛英怕一雨桐不去，只有他们两个要被学校的同学看见了，会传出他们两个在搞对象的谣言。按照洛英以前的性格，这回肯定是要拒绝了。哪知洛英眨眨眼，你请客，我为什么不去？那言下之意就是要去。林子轩瞬间傻眼了。可就在这时，洛英接到一通电话，是洛尘打来的。电话那头说话的人却不是洛尘，而是洛尘的朋友。喂，是洛尘的妹妹吗？你哥出事了，我们现在在人民医院，你哥飙车的时候翻车了，现在浑身是血，被送进医院，请你快点过来一下。洛尘在地下黑市飙车替人跑赛车赚钱，这件事只有原主一个人知道，就连大哥洛风都不知道，更别说石壁书和洛国栋。洛英还知道，今天晚上是洛尘和一个从省里请来的赛车高手比赛的日子。昨天洛尘还在他面前炫耀过这件事，说是拿下冠军就有10万的奖励，如果得到了这些钱，家里的日子就能好过一些了。结果洛英现在就接到了洛尘出事的电话，电话开的是免提。林子轩也听见了，你哥哥怎么了？伤得严重不严重？我现在马上开车送你过去。林子轩吓得赶紧行动，他说着就领着洛英来到一辆停在不远处的保时捷911跑车面前，你快上副驾驶座，我带你去医院。可洛英却像抓小鸡一样，把林子轩从车座上抓了出来，你去副驾驶座，我来开车。洛英说着人一闪，就坐进驾驶位，我去，你来开，你会开吗？林子轩顿时傻眼了，可他话没说完，洛英就及时打断了他，闭嘴，上车，4个字简单粗暴，吓得林子轩当真灰溜溜滚上副驾驶位，但他还是不相信洛英会开车。洛英，我知道你现在很急，但这样也不是办法，你还是下来吧，换我来。林子轩的话还没说完，洛英已经拉下手刹，发动引擎，猛踩油门，动作娴熟的将车速一口气直接拉升至220码。这辆保时捷911跑车就像一把离弦的箭，倏然飞驰而出。林子轩觉得自己的脸都快被风吹得变形了，可侧头去看洛英，却见他飙着变态的车速，踩着油门，转着方向盘，动作轻松至极，完全没有半点慌乱的模样。这操作恐怕连人家职业赛车手都办不到吧。等他从诧异中回过神，两人已经来到人民医院的正门口。下车后，洛英直奔急诊室，向急诊科的护士一打听，在医院过道的座椅上找到洛尘。此时的洛尘看上去十分虚弱，他衣服上全是鲜血，头上也包着几条厚厚的绷带，显然身上的伤口都已经经过处理。洛英能在医院过道找到他，而不是在急救手术室的门口，这就说明洛尘的伤势并没有非常严重。洛尘虚弱地睁开眼睛，就看见洛英，妹妹，你来得这么快啊？洛英应了一声，随后他将目光落在洛尘身旁唯一站着的那名少年身上。你好，你就是洛尘妹妹吧？我叫袁志浩，是你哥的朋友，刚给你打电话那个。医生刚刚检查过了，你哥身上骨头都没断，说你哥伤势没表面看上去严重，别担心。说到这里，袁志浩沉默了一下，就是今天晚上和里奥的赛车比不了了。说这话的时候，袁志浩的语气还带着几分可惜。他最清楚洛尘，从洛尘第一次进地下黑市的赛车圈，他就知道洛尘有赛车的天赋，而今天晚上的那一场赛车比赛对洛尘很重要，这决定了洛尘在黑林市地下赛车圈的地位。只可惜，不，我要去。洛尘捂着伤口忽然出声，从前一向嘻哈不止的二哥，此刻表情变得尤为严肃。洛英的眼微微一抬，我去，2个字干脆利落，简单明了。此话一出，3个人齐刷刷看向洛英，袁志浩更是吓得直接惊叫：洛尘妹妹，那可是赛车，不是玩具车，你确定不是在开玩笑？我知道你担心你哥，可赛车这件事，他不是说顶替就可以顶替的。说完，他还看了洛尘一眼，喂，你说句话呗，你可不能真让你妹替你去跑赛车吧？袁志浩话还没说完，洛英就直接打断了他，我不是在征求你们的意见，只是通知。3人闻声再次一怔，尤其是袁志浩，他张了张嘴，最后竟发现自己无言以对。什么情况？不是说好了洛尘的妹妹软弱无能吗？怎么今天一见，根本不是这么回事儿？他去吧。洛尘沉默了一下，忽然开口，让我妹代替我去参加今天晚上的赛车比赛。随后看向洛英，一向嬉笑的他难得用这样严肃的语气说话。但是妹妹，哥哥不允许你出任何意外，你必须保护好自己，就算成为垫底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知道了吗？听了洛尘的话，洛英只觉得心中一暖，他立即点头，我会的。他自然不会出任何意外，不但不会出意外，还要替洛尘把冠军拿回来。赛车可是洛英前世作为职业杀手业余的最大兴趣爱好，每次他完成任务归来，都喜欢开着他那辆限量版兰博基尼 Veneno 超跑在赛车道上，感受着赛车场上那生与死的热血较量。因为爱好赛车，洛英还曾加入过国际巅峰赛车俱乐部，参加过不少国际级的赛车比赛。而在赛车场上的他，飙起车来能把那些所谓的昔日国际冠军赛车手吓到尿裤子。也正是因为洛英这一手又狂又野的赛车技术，国际赛车圈的人们给他取了一个响彻全球的名号——东方死神。很快，洛英来到了比赛现场，现场也来了许多观众，观众席前还安装了许多台中央电视机屏幕。主办方早就在赛车场地安装好了摄像头，就是为了待会儿将赛车场上那惊魂一幕呈现在观众面前，也是为了博人眼球。主办方还邀请了去年在省里拿了赛车冠军的里奥先生来参加今天晚上的比赛。里奥先生已经连续3年蝉联我们吉省的赛车冠军之位了，他的实力是有目共睹的。洛英刚刚来到盘龙山的山脚，一路上都听着袁志浩的介绍，而当袁志浩提起里奥先生，他先沉默了一会儿，才接着道：整个吉省敢挑战里奥的人都不多，盘龙山这一带也只有你哥一人。你哥以前都给有钱人跑赛车，按场次算钱，多的上千，少的几百。今天晚上是第一次报名这种赛车比赛，原先按照规则，如果你哥赢了里奥，将会获得主办方准备的10万人民币奖励。想起过来之前洛尘的叮嘱，袁志浩又告诉洛英，你别有心理负担，随便跑一段路就可以了，反正就算输了，今天挑战了里奥，你哥在赛车圈的地位也稳了。其实袁志浩是觉得洛英必输无疑，但他也不会傻到把这话直接说出来。良久才换来洛英的轻声回应，时间快到了。看了一眼手表，袁志浩指着前方的一个车棚，我们先去报个到。车棚是
半封闭的，这里只有即将上场的赛车手和工作人员能进。洛英几人刚刚走进车棚，迎面就走来10几个人。走在最前面的是一个秃头男人，啤酒肚，矮矮胖胖的，还长得一脸油腻模样。秃子男人身旁是一位身高足有1.89米的魁梧男人，看身材5大3粗，皮肤黝黑，走路的时候喜欢用鼻孔看人，嚣张得很。东哥，袁志浩看见秃子男人迎上前去，显然是认识的。来之前，袁志浩已经给洛英介绍过，所以洛英很快就知道这个被称作东哥的秃子男人就是今天晚上主办方的总负责人。而至于站在东哥旁边的魁梧男人，就是那位蝉联了几省3届赛车冠军的赛车手里奥，也是今天和洛英比赛车的那人。一旁东哥环顾四周，没有发现洛尘，就问洛尘那家伙呢？这都快比赛了，他哪去了？东哥显然不知道洛尘翻车，现在人在医院的事儿，出了点事，他来不了了。袁志浩摸摸鼻子，说着手指向洛英，她是洛尘的妹妹，名叫洛英，今天晚上会代替他哥和里奥先生比赛。此话一出，周围站着的人全部愣住。作为总负责人的东哥一时间没反应过来，他还没来得及开口，里奥就先叫嚣道：“什么？你们让我跟他比？开什么大玩笑？他一个小丫头片子跟我比赛车，他摸过方向盘吗？敢跟我比？”众人闻声齐齐地看向洛英，点点头，全部表示赞同里奥说的话。至于里奥自己，他显然身居高位惯了，连说话的机会都不给别人留，就看着洛英故作言语胁迫：“小妹妹，叔叔告诉你，识相的话就马上转身离开这里，回家找你妈妈去，否则待会儿上场了，可不要输得太难看。”这几句话虽然说的难听，可也是事实。洛英非但没有如他们料想中那样做，相反，他甚至对上里奥的眼勾出一个弧，用极度狂妄的语气开口：“这句话我现在同样送还给，现在不滚，待会儿你会输得非常难看。”此话一出，全场都震惊的说不出话来，只有一直没出声的林子轩象征性的挠了挠头。他在不久前亲自体会过洛英的车技，那一手狂野的飙车技术，别说职业赛车手，这恐怕都能去参加国际大赛了吧。所以洛英对上里奥，谁输谁赢还真不好说。林子轩刚听见自己喉里发出2声艰难的吞咽，耳旁就响起接二连三的质问声：“小丫头，你知道自己在和谁说话吗？里奥先生是什么人？你是什么人？居然敢说自己赢得过里奥先生，真可笑！”因为暴怒，里奥脸色涨得通红，他用手狠狠地指着洛英，语气十分歹毒：“小朋友，等着，敢对我这么说话，你完了！”听此，洛英不急不气，只是轻轻勾唇笑了笑：“那我拭目以待。”这话听在袁志浩耳朵里就跟寻死没什么两样。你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惹了里奥，他什么时候玩死你都不知道。洛英再度一笑，那笑容又冷又寒，谁玩死谁还不一定能够呢。看见洛英是这反应，袁志浩张张嘴，最后摇摇头，把话都憋进肚子里。到底不是自己的妹妹，他也言尽于此了，只能暗暗希望里奥这位大人物不是这么记仇的人，不然洛英可就完蛋了。而赛车作为新一代年轻人的兴趣爱好，他不仅听着炫酷，还能成为炫耀的资本，也因此他受到了许多年轻人的喜爱。一些喜欢在女生们面前各种炫耀的男生，自然不会放过这样一个机会。作为第2高级学院校草级的人物，端木晨当然同样不会放过，也和大多数的青春期少年一样，端木晨这边的组合也是几个男生带几个女生，目的当然是想在待会儿赛车比赛的时候，用他们了解到的所谓学识，在女生们面前好好的装上一装。晨，你在看什么？孔梦蝶见端木晨的眼睛一直望着前方，她挽着他的手柔柔地问：“我好像看见洛英了。”端木晨蹙着眉，向着前面眺望了好几眼才收回目光。这里人太多，端木晨并没有看清楚，只是隐约觉得前面走过去的一个女生的背影和洛英有点像，好不容易摆脱了洛英，结果又在端木晨这里听到了最不想听到的2个字。孔梦蝶的表情一阵狰狞，端木晨刚好看见孔梦蝶这个表情，他吓了一跳：“梦蝶，你怎么了？”孔梦蝶这才意识到自己的失态，她马上露出一个女神似的甜甜微笑，嗲嗲的出声，试图转移端木晨的注意：“晨，你忘了吗？这里可是赛车场，洛英怎么可能出现在这里？”这样一想也对，是啊，那大概是我看错了，只是奇怪，他这几天怎么老是想起洛英？他不是最讨厌那个女人的吗？而此刻在赛车场的起跑线上，洛英戴着头盔，已经准备就绪，坐在一辆由主办方提供的350Z 跑车驾驶位上。350Z 是一辆 Z-Car 系列的第5代，售价约在50-60万之间，车的外观和性能都很一般，跟洛英前世亲手改装的爱车根本没法比。这时，洛英身旁一辆漂亮的奥迪R8跑车驶进了这里，是里奥和他的跑车。里奥甚至还摇下了车窗，朝洛英露出一个鄙夷的微笑，那是赤裸裸的挑衅。在地下赛车场上，从来就没有真正的公平可言。里奥的这辆奥迪R8跑车售价在190万到230万之间，无论是跑车的外观还是性能，都远在洛英开的这辆之上。也就是说，洛英今天要是想胜过里奥，必须在考虑他的车比里奥的车差了4-5倍的情况下，用车技完胜他。与此同时，四周的聚光灯砰砰砰的亮了起来，灯亮了，监控器也开了，观众席上的中央电视机屏幕亮了，这也就意味着洛英与里奥的赛车比赛正式拉开帷幕。当大屏幕上的倒计时变成0的那一刻，2辆停靠在起跑线上的跑车就像2把拉弓射出的箭，嗖的一下飞驰而出。而洛英操作跑车的画面被摄像头精准地投入大屏幕直播，瞬间引起观众的骚动。没想到蝉联3年的冠军，今天竟然和一个小丫头骗子比赛，嘲讽的声音接二连三的响起。毕竟在这个男人居多的赛车场上，往往女赛车手都是不被看好的。可当端木晨看见屏幕里投放出来的镜头时，竟被吓得说不出话。那个女赛车手，她的眼睛长得好像洛英。比赛时，赛车手的全脸都会被藏在头盔里，所以端木晨只能看见一双眼睛。听到端木晨的惊呼，和端木晨一起来的几名少男少女都齐刷刷看向他。怎么了？端木晨这才意识到自己的失态，他轻咳一声，又摇了摇头，没什么，一定是他认错。洛英他又不会开车，更别说和里奥先生那种成就的人比赛车了。而此时里奥借着跑车的优势，把洛英狠狠地甩在后面，一切都和他料想中的一模一样。那个叫洛英的小丫头，现在都不知道被他甩到了哪里，而他只要再过2个弯道就能到达终点。如果不是因为现在还在比赛中，里奥甚至想仰头大笑几声，区区一介女流之辈，居然敢跟自己叫嚣，这就是下场。又拐过一个弯道，现在的里奥进入了盘龙山这一带最后一个监控盲区。盘龙山因为是蜿蜒的公路，有很多赛道场地是监控摄像
像头拍不到的。里奥现在就处于这种区域范围内，只要他过了这里就能获胜。然而就在这个时候，他的身后忽然传来一道惊天轰鸣，紧接着那辆消失了一路的350Z 跑车就这么出现在他的后面。Dirty！ 里奥忍不住用英文骂了一句脏话，他居然追上来了。这并不重要，重要的是那辆配置远远比不上他奥迪 R8的破车。在洛英的操作下，他居然直接放弃了跑车本身的车速，全靠车技前进。短短5秒，刚刚出现在他后视镜内的350Z 跑车就已经紧咬在他的奥迪 R8身后。这个小丫头到底是怎么回事？怎么会拥有这么恐怖的车技？能使出这种车技的人，就连国家级的赛车手都办不到啊！里奥被自己这一想法惊得浑身颤抖，他惶恐地紧紧抓住方向盘，脑袋里一连闪过许多念头。这小丫头怎么可能拥有世界级赛车手的车技水准？再这样下去，他一定会输的。不行，他绝对不能让那个小丫头得逞。他可是蝉联了几省3届赛车冠军的里奥啊！然而这厢的里奥并不知道，洛英全程都只用一只手转动方向盘，他仅仅只用一只手开车，就把他逼得退无可退，实力悬殊由此可见。而此刻两人的车都已经进入监控盲区，这也就意味着他们两人中的谁要是在这里做点什么，根本就没有人知道。里奥冷冷笑了一声，就在洛英的350Z 快要超过他的奥迪 R8时，他一反往常的忽然踩了一脚紧急刹车。那就让他来给这位天真的小妹妹上这人生中的最后一课吧。赛车这种东西可不是仅仅靠着车技就能取胜的，地下赛车圈也不像表面看着那样单纯，有多少赛车手是死在赛车的途中，而他们又有几个是真的因失误而亡？显然这种时候比的就是谁更狠了。洛英听着尖锐的刹车声，一下子就洞察了里奥的用意，看来好戏才刚刚开始。他勾出一个若有似无的微笑，去死吧！紧急刹车之后，里奥开始以风一般的速度向后倒车，他试图利用自己的车身直接撞上洛英的350Z，从后方将来不及刹车的洛英撞下悬崖。里奥狰狞地狂笑着，心里已经脑补了无数回洛英被撞下悬崖时的惊恐和害怕。终究还是太年轻，就在这个紧要关头，让里奥做梦都没想过的一幕发生了。洛英竟直接猛踩了一脚油门，快他一步，用车身狠狠地正面冲撞上他的车尾，一口气就将他连同他的车一起撞出围栏，撞下悬崖。做出这种杀人举动的事，比起他来，洛英似乎更加得心应手。当意识到这点的时候，里奥摇头大叫，一种名为死亡的压迫彻底席卷上他的全身。可是，一切都已经来不及。里奥瞪着人生中最后一眼，在极度恐惧中透过后视镜最后一次看见的，却是一张天真无邪的少女脸庞。他看见洛英摘掉了头盔，正用最无害的笑容，无声地对他说出了这世上最恐怖的3个字：永别了。目送里奥跌落悬崖后，洛英才重新戴上头盔，发动引擎往终点的方向缓慢行驶去。而此时观众席上，当2辆跑车一前一后驶进最后一段路的监控盲区，几台中央电视机的屏幕都黑了屏。人们知道这一场比赛已经到了最后的紧要关头，接下来发生的一幕应该是2辆跑车在观众们面前展开面向终点的最后一战。可现在谁都知道，刚才2辆跑车在进入最后一段路的监控盲区时，里奥先生把那个女人远远地甩在了后面。这一场比赛，那个女人已经根本没有获胜的可能。我是听说今天有里奥先生的赛车才过来看比赛的，结果没想到今天的比赛一点意思都没有。他们想看的是一场你追我赶、惊心动魄的赛车，而不是像现在看到的这种走了，不看了，这种没意思的比赛，还不如回家看球赛呢。接二连三的观众起身准备离场，袁志浩只能在心里默默无奈的摇头，却什么办法也没有。此时他和林子轩就站在终点附近，他们俩和东哥一群人站在一起。之前狠狠鄙夷过洛英的一位工作人员打了个哈欠，别说观众们觉得无聊，我也看得发困了呢。是了呗，不过人家小妹妹能开着车跑几下，已经很厉害了，好吧？张亮，你这要求也不要定太高不是？毕竟人家还只是小屁孩，哈哈哈哈！听着像是在给洛英说话，但实际里每一字每一句都充满蔑笑。10几名工作人员笑成一团，不断嘲笑着洛英的不自量力。袁志浩虽然觉得洛英必输无疑，可听到这些人用这种语气奚落洛英，心里还是有些不爽，但却反击无力，因为这好像都是事实。可就在这时，你们瞧，里奥先生的车来了！闻声众人齐刷刷地望过去，就看见很远的地方，一辆急速飞驰的跑车冲进众人视野范围内。因为隔得远，张亮看不清那车是里奥的还是洛英的，只是凭着感觉乱说。当众人能清晰地看清这辆跑车的型号时，所有人都呆若木鸡地正在原地，只因出现在众人面前的那辆跑车不是里奥先生的奥迪 R8，而是那个名叫洛英的少女所开的350Z。这一刻，在场所有人的表情都像吃了牛屎一样精彩。林子轩激动地一把抱住袁志浩，像块牛皮糖，怎么也甩不掉。洛英赢了，他赢了，赢了，他赢了！你看见了吗？袁志浩显然也是被吓傻了。洛尘的妹妹居然赢了里奥，他居然赢了几省的赛车冠军。等所有人从震惊中反应过来，已经是15秒之后的事情。里奥好歹也是几省的冠军赛车手，他的知名度在赛车圈内可不低。而现在出现了一个女人把里奥给比过去了。这件事被那些八卦的新闻记者知道，他们全都往盘龙山跑。所有记者都想冲到洛英面前，让他摘掉头盔，看看隐藏在头盔下的是一张怎么样的脸。谁知当他们一窝蜂往盘龙山冲的时候，洛英早就已经下了山。他自然不会傻傻的等着那群记者来采访他，好不容易才拥有了现在普通又有趣的生活，他可不想再一次让自己成为众矢之的。牛，太牛了，洛英你真的太牛了！一路下山，洛英听得最多的就是林子轩的夸奖，而且是不断的重复同几句话。几人下到半山坡时，洛英似是想起什么，你们先下山，我有点事，一会儿见。他甚至没有给两人反应的机会，身影一闪就钻进旁边漆黑的草丛，一眨眼就消失在树林深处。不知奔跑多久，洛英来到山脚一个偏高的陡坡上，陡坡的下方是一个巨大的圆形天坑。与以往不同，天坑中正静静地躺着一辆摔到稀巴烂的奥迪 R8，车子里缓缓流出属于人类的鲜血。不难想象刚才发生了什么。洛英在高高的山坡上静静观望一会儿，直到确定里奥已经身亡，他才转身。但洛英总觉得今天的夜给他一种隐隐不安的感觉，像是有什么即将发生。果真，洛英的预感从未出错。他还没跑几步，就听见前方传来响动。他眯眼一个侧身，躲到离自己最近的一棵大树后。不一会儿，2道有力的脚步骤然响起，从树林那头走来的是2名男子，为首男子身高约莫1.88米，
发，年龄20出头，在月光照耀下，一身墨黑色的奥挺军装，将她完美的身高优势展现得淋漓尽致。但更吸引洛英注意的是她的长相，甚至比漫画中的美男子还要俊上几分。洛英认得他，他是国际首席雇佣军团赤焰军团的首领陆恒。赤焰军团是比洛英前世待的国际第一杀手组织，比血影组织还要强大的存在。传说这个世上没有赤焰军团办不到的事，他的存在犹如游戏里的外挂，深不可测。就连前世的洛英也不敢轻易招惹他。只是这样一个叱咤风云的人物，又为什么会出现在小小的黑林市？只见陆恒戴着一副没有任何污渍的纯白手套，身后的男子便立即走到陆恒身前。首领，得到情报，事情已经解决。莫斯是陆恒最得力的手下，在赤焰军团等同军师的存在。赤焰军团作为全世界最大的雇佣兵团，手底下的雇佣兵随便出去一个，就是国际上风靡全球的大人物。以莫斯在赤焰军团的地位，就算洛英前世待的血影组织也要敬他3分。至于陆恒，赤焰军团的首领大人，他被人们称之为全球最恐怖、最强大的男人，其存在能直接秒杀血影组织。两人到这里，像是完成某件重要的任务。现在任务似乎已经完成。回去。从头彻尾都没说过一句话的陆恒出声了，而洛英从刚刚开始就躲在一棵大树后面，他屏住呼吸，静静地听着两人的对话。如传言一样，赤焰军团的首领是一个相当危险的人物。洛英转身正准备悄无声息地走掉，然而就在他转身的刹那，他的后方倏然袭来一股危险的气息。他是什么时候靠近自己的？他居然没有一点察觉。重生后，洛英的身手大不如前，这具身体简直弱得可以。如果是前世，或许还可以正面一搏，可现在只能拼命地跑啊！可就在洛英刚刚转身想要逃跑的那一刻，陆恒快他一步，用他戴着一双纯色手套的修长五指一把掐住他的脸颊，用冷冽的语气质问他：“你是谁？”因为陆恒掐他脸颊的力道过大，洛英的嘴唇不自主地嘟起，形成了一个嘟嘟嘴的嘴型，但却异常的可爱。陆恒俊俏的眉心微微一蹙，他不动，洛英也不说话，两人就保持着这样的姿势，足足僵持了3分钟。首领莫斯实力不如两人，他这时才发现现状出了声。洛英的眼眸猛地一动，他不是坐以待毙的人，自然不会等着陆恒决断他。洛英朝陆恒软软的道：“大哥哥，我只是无意间路过这里，什么都没有看到，你能不能放了我？”被少女嫩嫩的手隔着纯白手套轻轻附上，陆恒的脸猛地一黑，虽然沉着一张又黑又冷的脸，好像周围的一切对他来说都是浮云，但只有陆恒自己知道，他的手隔着手套轻轻触碰到他的时候，他的意识海里只有一个想法：好软。他的脸好软，手也好软。洛英见陆恒久久不松手，心中一念，果然他不是这么好骗的。就在洛英眨一眨眼，寻思是不是应该考虑其他脱身的办法时，陆恒掐住他脸颊的手松开了。谢谢大哥哥，大哥哥你人真好。洛英自从上次跟二哥撒过娇后，撒起娇来还真得心应手。对陆恒说完这话后，直接无视陆恒越沉越黑的脸，趁着他没反悔马上就跑，没一会儿就消失无影无踪。亲眼目睹刚才发生的一切，莫斯推了推鼻梁上的金色眼镜框，心中却已经被震惊冲破了头脑。他刚刚没看错吧？首领居然主动动手碰了一个女人，而且不但没杀她，还放了她。在陆恒身边待了这么多年，莫斯最清楚陆恒，他家首领有洁癖，很严重的洁癖，一般与人最少保持3米，就算杀人的时候，也从来不会让鲜血溅到自己身上，哪怕永远戴着一副纯白手套，也绝不愿意去碰任何一个人，更不要说是女人。莫斯曾经亲眼见过，军团里有个女人忘记陆恒的洁癖，仅仅只是站在了靠近他1米内的地方，第二天那个女人的头颅就被挂到了城墙上。刚刚那名少女至少犯了陆恒的2大禁忌，而他居然什么都不做，就放过了她，这是天要下红雨的预兆吗？而洛英一路快跑下山，还未从陆恒居然这么爽快就放过他的疑惑中回过神。对别人来说，或许刚刚他的表现真的只是一名天真无害的少女，可对陆恒来说，他一定看出来了，刚刚喊他大哥哥都是装的，只是为什么他看出来了，还就这样放他离开了呢？这时洛尘给洛英打来一通电话：“妹妹，志浩刚给我来电话了，他们在盘龙山的西边公路口等你，你现在马上过去，他们会送你回家。哥现在在家门口等你，待会儿咱俩一起进家门。”随后洛英就往二哥说的西边公路口走去，准备去和袁志浩他们会合。端木晨双手插进裤袋，他在陪他的女朋友孔梦蝶买麻辣烫，但脸上还满满的挂着不自在的神采，心里一直想的是洛英。哪知刚出麻辣烫店的门口，一道亮丽的侧颜就从他的眼前闪过，紧接着一抹身姿高挑的少女就这样出现在他的面前。看见少女时，那2个心心念念的字就这样直接的从端木晨口中喊出：“洛英！”孔梦蝶和今天一起看赛车的几个朋友站在一起，一伙人忽然听到洛英的名字，吓得他马上转过头，就看见洛英从前面走过去。他甚至还听见自己的男朋友端木晨高兴的和洛英搭话：“洛英，你怎么会在这里？你也是来看今天晚上的赛车的吗？”洛英脚步一顿，就看见了端木晨、孔梦蝶一伙人，但他并不打算理会端木晨几人，只是他还没走，孔梦蝶就忽然窜出来拦在他的面前：“呀，洛英，你也在呢？怎么来了也不说一声？咱们好歹也是同校同学，你还追过晨呢？今天和端木晨一起过来看比赛的几人，全都不是第2高级学院的学生，自然不知道原主和端木晨曾经发生过的那些事情。”孔梦蝶忽然这样说，就是想让他们知道，洛英这个不要脸的女人以前追过端木晨，可最后呢，端木晨还不是和他孔梦蝶在一起了。果然，这几人听了孔梦蝶的话，都向洛英投去怪异的眼神，像是在看待一个战败国的俘虏。面对孔梦蝶的挑衅，洛英当仁不让：“当然，这还要感谢你，让我知道了垃圾就应该和垃圾桶在一起。”这句话简直就是在变相的骂孔梦蝶是垃圾桶，骂端木晨是垃圾，他们2个在一起，垃圾和垃圾桶天生绝配。孔梦蝶听了后只觉得气不打一处来，一旁的端木晨只觉得心狠狠一痛。当他听见洛英把自己比喻成垃圾时，甚至想大声地质问洛英一句：“洛英，你为什么要这么说？难道你真的不爱我了吗？”刚才的话题在洛英这儿讨不到半点好处，孔梦蝶马上转换话题：“洛英，你刚刚也去看赛车比赛了对不对？想起刚刚在盘龙山顶看那一场惊艳全场的赛车比赛，没少听男生们吹嘘那个女赛车手是怎么厉害。”孔梦蝶几乎不经大脑思考，第一时间就想利用这个在洛英面前狠狠地炫耀一把，看他还得意什么。于是孔梦蝶马上就说：“你看见了吧，那个女赛车手飙车赛车的时候有多酷，瞧
你懵懵懂懂的那模样，也是不懂这里面的门道。来，我给你好好讲讲。孔梦蝶把自己在盘龙山时男生们向她炫耀的话，原本和洛英重复了一遍。刚才她在盘龙山亲眼目睹那一场惊心动魄的赛车，又听着旁边男生们添油加醋的炫耀，只觉得自己全身细胞都在沸腾。她从来没看过这么热血沸腾的比赛，现在把这一切说给洛英听，也是想让洛英露出惊讶的表情。洛英听完她的话，差点没轻笑出声。试问刚才那一场比赛，这种无聊幼稚的话，也就孔梦蝶这种愚昧之人敢在她面前说了。她只用了低讽的话语，对孔梦蝶轻吐出4个字：多谢夸奖。孔梦蝶愣了，就连端木晨都露出了不明所以的表情。刚刚孔梦蝶在洛英面前炫耀夸奖那位女赛车手，洛英却说出多谢夸奖这4个字，莫非所有人都被忽然的猜想惊得直冒冷汗？但是这怎么可能呢？孔梦蝶又被洛英摆了一道，现在连想要手撕了洛英的心都有了。洛英，这是你逼我的，别怪我毁了你。而另一边，袁志浩送洛英回到家，和洛尘碰面后，也在洛尘面前添油加醋的夸了一顿洛英，话可把洛尘激动的兴奋到哇哇大叫。好，太好了，真的太让人惊讶了！你啊，不愧是我洛尘的妹妹，有遗传到哥哥我的赛车天赋。洛英没说话，就那么冷冷的看洛尘一眼。但洛尘今天翻车受了伤，身上打着不少绷带，其中最明显的就是额头上打着的这一条。他受伤这件事是绝对不能让除了洛英以外的家人知道的，怕家人会担心是一回事，但更重要的一点是，妹妹，你可千万不能让爸妈知道我受伤了，也不能让大哥知道。要是大哥知道了，铁定会告诉爸妈，到时候他们一定再也不让我跑赛车了。好，我不会说。面对二哥的恳求，洛英点头，他自然不会说，因为他比任何人都了解洛尘喜欢赛车的程度。忽然看见洛英和洛尘进屋，石壁书连忙起身，阴阴沉沉回来了，已经很晚了，你们赶紧上楼睡觉，明天还要去学校念书的。洛尘用帽子捂着头，什么话都没说就冲上楼。洛英则是淡淡看了石壁书和洛国栋一眼，点点头，也上了楼。他的听力很好，刚刚在门外就听见石壁书和洛国栋的交谈了，也清晰地捕捉到两人交谈中出现的一些诸如音变化、医生、人格分裂的字眼，但洛英假装什么都没有听到。次日清晨，洛英按照惯例绕着黑林市慢跑一圈，才回家拿了书包准备去学校。刚走出家门，石壁书就跑着出来，把一个又大又白的鸡蛋塞到了他手上。英英，把鸡蛋带上，路上吃。到学校的时候，早读已经开始。今天早读是语文，同学们都翻开了语文课本，大声的朗读古诗词。洛英刚刚坐到自己座位，班主任文老师就从教室外走了进来。文老师教的是数学，数学一般都不用早读，所以文老师很少时间会在早读出现。按照以前的惯例，文老师来这么早，一定是有事情要说。只见走到讲台上的文老师拍了拍手，示意大家停一下。学校的安排下来了，咱们这一届1年级新生都没有参加过军训，所以下个星期全校的1年级学生统一参加军训。老师这里有一张填报表格，待会儿数学课代表拿去分发一下。有特殊身体情况不能参加军训的同学，一定要把情况如实的写在表格上。表格这个星期回家后要带给家长签字。第2高级学院的1年级新生还没有军训过，因为军训的地点不在学校，那前段时间又正好在施工，就一直拖到了现在。军训是每一个入学高级学院的学生必须参加的集体活动。文老师刚刚提完这件事，一些没有经历过军训的同学都愉快地大叫了起来，仿佛刚刚老师宣布的是明天要去春游一样。太好了，下个星期一整个星期都不用在学校上课，太棒了！只要不上课，我愿意军训30天。洛英听着附近一圈同学愉快的呐喊，他双眼一动没出声。好了好了，大家安静，都别说话了。数学课代表来把表格拿去，早读下课再发。语文老师待会儿就来了，都开始早读吧。班主任还在，同学们马上开始大声朗读，哇哇略略的发出根本不是朗读的声音，只是在应付老师。班主任一走，所有同学都停下了朗读声，跟自己附近的同学兴奋地交谈起来。教室里的同学为洛英活生生地上演了一出变脸怪的好戏。见此，洛英禁不住勾了勾嘴角，原来他一直向往的校园生活，校园里的学生都是这样的。下课的时候，林倩倩支支吾吾地过来还钱了，或许是因为上回被洛英的话吓到，林倩倩把当初借给原主的所有钱全部还给了洛英。果然，人就是一种欺软怕硬的动物。早上第3节英语课前，洛英去了一趟厕所，回到教室，路过第3排教室座位的时候，坐在位置上的女生忽然把文具盒推出课桌，眼见着被忽然推出来的文具盒就要掉到地上，女生抬起头，装出一副文具盒就是被洛英撞掉的模样。你走路不长眼睛啊，居然把我的文具盒！女生名叫于塞贝，就在不久前，于塞贝被孔梦蝶收买，同意帮孔梦蝶给洛英一点颜色看看，所以他才会在洛英走过来的时候故意把文具盒推出去，想借此大骂一顿洛英。只是于塞贝万万没想到，他的文具盒快要掉到地面之前，这千钧一发的一刻，洛英连眼睛都没抬，伸手就准确无误地接住了他的文具盒，把文具盒丢回于塞贝的课桌上。演技真差，下次装的还可以再像一点。听到这个声音，于塞贝吓得缩了缩脖子。这时上课铃声响了，下一节是英语课，同学们全都回了座位，洛英也懒得和于塞贝计较，径直回到位置。英语老师踩着时间点走进教室，刚把英语书放在讲台上，就用激动的语气开口 ：“OK， 同学们还记得上一节英语课老师留下的作业吗？上一节英语课，英语老师留了作业，说下一节英语课的时候，他会请几位同学到讲台上进行一场英文对话，面向全班。同学们先是一阵沉默，接着拖长了音齐刷刷道：记得。好，那么谁愿意先来做个示范？英语老师老鹰一样犀利的眼睛扫了一眼全班，只可惜没有人出声，也没有人举手。就在英语老师想要随便点名的时候，于塞贝忽然举起了手：老师，我来，我选择和洛英一起。此言一出，全班同学先是一怔，但这会儿没有一个人出声，全都齐刷刷的看向洛英，就连英语老师都带着审视的目光看向洛英。他记得这个女生是全班英语成绩最差的，让她上台和班上的同学进行英文对话，是不是太强人所难了？就在所有人都认为洛英不行的时候，一直没说话的洛英忽然出声，根本没把于塞贝这点英语水准放在眼里。你确定要跟我英文对话？前世的他虽年仅18，却掌握了38个国家的语言，109个国家的地方方言，而英语对他来说就跟母语一样简单。
被洛英质问的时候，于塞贝竟有一瞬间的害怕感，但转思一想，洛英还不就是当初那个洛英，全班学习成绩倒数第一的学渣，那个老师口中扶不上墙的烂泥。想到这里，于塞贝扬起脖子，对洛英咬牙道：“当然，那来吧。”洛英在全班45个同学外加一位英语老师的注视下缓缓起身，他接受于塞贝的英文对话挑战。老师抿了抿干巴巴的嘴唇，轻咳了一声。既然两位同学都准备充分了，那开始吧。开始之前，老师提一个要求，两位同学必须全程用英文进行交流，不许出现中文。英语老师说完，担忧的看了洛英一眼，才补充一句：“今天洛英同学的勇气可嘉，咱们班的同学都要向他学习。”好，你们两位开始吧。真要开始了，在全班同学面前说英语，于塞贝还是有点紧张的，但他很快就抢先用英文道：“哈，既然是英文对话，那当然是从最简单的英语单词开始。Hello。”洛英眯着眼，不快不慢的回答：“这是最简单的英语单词，就连读书再差的学渣都会，所以洛英也并不奇怪。”于塞贝这样安慰自己，马上就用自己掌握的英文继续道：“How have you been recently？” 翻译过来就是你最近过得怎么样？这一句是于塞贝最近才刚刚学会的英语句子，从简单的开场白忽然升到这么难的程度，洛英恐怕连听都听不懂了吧？这回看他怎么回答。于塞贝在心里暗暗偷笑，甚至已经想象到洛英傻乎乎的愣住，什么话都接不上来的呆呆模样。就在于塞贝和全班同学，包括英语老师都觉得洛英这会儿肯定回答不上来的时候，只见站在讲台上的洛英轻轻勾起一个红弧，一连串听着发音比英语老师还要流利的英文，就这样从他口中轻松说出 I have been living very well recently. If you hadn't appeared in front of me, it will be a very perfect ending. 翻译过来就是我最近过得非常好，如果你没有出现在我面前，这将会是一个非常完美的结局。此声一出，所有学生全都吓到瞠目结舌。刚才那个忽然能用这么标准流利的英文回答于塞贝的少女真的是洛英吗？那个全班成绩永远排在倒数第一的学渣洛英，见鬼了！声音大到立马把惊魂未定的英语老师给唤回了神。英语老师跟学生们的见解并不一样，他曾经用英文和外国人对话过，也充分的意识到外国人讲的英文和国内英语老师是有很大的区别的。就好比一个外地人去学习本地人的方言时，发音多多少少会有些奇怪，可洛英刚才的英文发音地道的却和外国人一般无二。这个发现让英语老师感觉到了前所未有的震撼。于塞贝的脸色从刚刚开始就好像被人暴打了一顿，差到无法用言语形容。他结结巴巴强撑着用英文继续出声，可是说了半天却只能说出一个英语的你字。更重要的一点是，除了洛英说的前半句英文我最近过得非常好之外，他根本听不懂洛英后面说的那一串英文句子是什么意思。直到英语老师轻咳了一声，才把同学们的惊讶情绪收拢回来。看来我们的于塞贝同学是接不下去了。好，那大家掌声鼓励一下我们的洛英同学和于塞贝同学，大家都要向他们学习，勇于上台表现自己。英语老师说完，啪啪啪的掌声响遍整间教室。洛英站在讲台上，连看都没看于塞贝一眼，他干脆的下了讲台往自己的位置走去。不是咱班英语成绩排行第3吗？居然还被洛英比下去了，那个于塞贝可真丢人啊！耳旁传来同学们窸窣的交谈声，洛英不用想就能猜到于塞贝现在是什么表情。紧张的氛围过去后，英语老师重新站到讲台上，很快就带着学生们恢复到学习氛围中。早上最后一节课是数学，内容枯燥又乏味，许是接近正午，下了课后就能去食堂吃午饭了。同学们都死气沉沉地坐在教室里，听着老师的讲课，等着下课铃声。一下课，一个个学生像是如鱼得水，瞬间鲜活起来，争先恐后的往外跑。洛英刚刚抬头就看见易雨桐，作为一名合格的朋友，易雨桐大咧咧地笑着对洛英说：“小英，我们去吃午饭吧。”洛英点头，把数学书往课桌上随意一丢就起身：“你啊你，还是跟以前一样丢三落四的。”倒是易雨桐看见了，他俯下身帮着洛英整理好课桌，这样摆不就整齐多了吗？易雨桐有轻微的强迫症，看见凌乱的东西就想去收拾整齐。旁边林子轩指了指比洛英还乱许多的课桌，哀声道：“哎，易雨桐啊，咱俩也是朋友，你给我也一块收拾收拾呗。你一个大男人，好意思让我帮你整理吗？自己收拾。哎呀，易雨桐，帮忙呗。”林子轩像一只小鸡追在鸡妈妈屁股后面，跟着易雨桐屁颠屁颠的跑出教室。洛英跟在两人身后，单手插在裤袋里，露出一个被感兴趣的微笑。校园生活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那吃午饭时，洛英点了一碗清淡的面条，易雨桐和林子轩都打了盒饭，三人坐在食堂西边的餐桌上。食堂西边的餐桌位置很多人抢，因为这里放着几台老旧的电视机，在校期间被没收手机，一整天都闲得发慌。吃午饭的时候想着要能抢到电视机旁边的座位，看一会儿电视也是好的，这也导致了这里的座位特别多人抢。洛英三人来得早，所以抢到了。他们怎么也在这里？林子轩刚坐下不久就忽然出声。洛英听此抬头扫了一圈，就看见正对的隔壁餐桌上坐着几个熟人，端木晨和孔梦蝶一行人，以及刚刚在课堂上针对过洛英的于塞贝。可平日里的于塞贝跟洛英并没有仇，现在于塞贝和孔梦蝶坐在一起，这一切就都说得通了。易雨桐也生气地说了一句：“太过分了。”而作为当事人，洛英却是一句话都不说，并不是怕了孔梦蝶几人，而是他根本就没把那几人放在眼里。端木晨的眼睛一挪不挪地盯在洛英身上，可从刚刚开始就没见洛英把目光放在他身上过，哪怕一眼。端木晨握拳，有点失望。孔梦蝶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男朋友一直把目光放在洛英身上，她气到差点吐血，却只能用柔柔的语气去唤端木晨，假装自己什么都不知道。晨，你在看什么？洛英吃完一碗面只花了半分钟的时间，前世的她已经习惯了快速解决温饱，半分钟一碗面对她来说并不算什么。我去操场走走，你们吃完先回教室。说着就往食堂外走。这个时候的大操场，除了部分树木、建筑物附近，全都被正午的大太阳笼罩在其中，空气也是非常的燥热。洛英直接来到一棵有些年头的大树下，从裤袋里摸出一个手机。洛英打开手机屏幕，三两下就操作着，杀手胡妹的弹窗就跳了出来。洛英前2天向自己前世的手下胡妹要了10亿美元的零花钱，昨天晚上他也把以自己名义办理的银行卡号甩给了胡妹，却迟迟不见胡妹给自己转账，就登上来看看。果然，胡妹已经把没给他转账的原因发给了他。阁主，据我所知，在 Z 国，普通人名下的
的银行卡里忽然出现不知名的巨额转账，是会被追查的。你现在在哪儿？要不我把钱给你送过来？言下之意就是，如果胡妹直接把钱转给他，他就会被请到局子里喝茶。洛英前世游走在全世界的各个角落，唯独对 Z 国这个国家知之甚少，他并不知道这件事。洛英快速在屏幕里输入一行地址，点击发送。Z 国吉省黑林市，到了联系我。这是同意胡妹来找他，顺道把钱送过来了。回了消息后，洛英关掉暗网，全方面添加了几个避免被黑客追踪到 IP 地址的防火墙。做完这些，刚一抬头就听见一道男声响起：学校里所有学生禁止玩手机，看见有同学在玩，还可以互相举报。被逮到的话，可是会被叫家长的。你居然还敢躲在这里玩手机啊！洛英从刚刚就感觉到了靠近他的这名男生，只是他懒得避开，却没想到男生会忽然跟他搭话。没等洛英回答，面前这个长相不比校草端木晨差的男生又道：开个玩笑啦，我并没有要跟老师举报你玩手机的意思。我叫萧子成，你叫什么？面对萧子成的自我介绍，在确认了对方没有恶意后，洛英甩给他2个字：洛英，名字还挺好听的。萧子成觉得这2个字莫名有点耳熟，话刚说到这里，他忽然提高了10个分贝。啥？你就是那个洛英？就是那个满校皆知，长得又土又丑，还自恋到给校草端木晨写情书，又被全校广播情书内容的洛英。后面这些话，萧子成只在心里想想，只是在知道这件事后，他惊愕地打量了一圈洛英。洛英对此无动于衷，他将手机丢进裤袋，单手插在裤袋里，转身往教学楼的方向走。萧子成擦了擦嘴角，望着洛英远去的背影，直觉告诉他，他很快就能和他再一次遇见。洛英回到教室，就算当着这么多学生的面，洛英也没有一点痕迹地把偷拿出来的手机藏回了锁着全班同学手机的柜子里。接下来的几天，没有任何值得一提的事情发生，就连当初被洛英砍了手的那个恶棍王建强一行人都没有再来洛家找事儿。也不知道是不是石壁书和洛国栋已经出面解决了这件事，还是其他原因。转眼1年级新生的军训时间就到了，这一次的军训地点定在黑林市郊区外的国防科技园。国防科技园是一个能供旅客们参观游玩的地方，里面摆放着许多仿造枪械、仿造坦克、仿造高科技的展览物品，也是一个可以对学生们进行军训的地方。接下来的7天时间，洛英以及所有1年级新生都将在这里度过。周一一大早，学校门口就停了许多大巴车，车是学校请来的，专程送1年级新生去国防科技园。第一眼倒真有几分要去春游的感觉，跟着班上的学生一起上到其中一辆大巴车。已经是洛英来学校的45分钟之后，此时每一位同学都带着一麻袋的生活用品，坐在大巴车里激动地闲聊着。军训对洛英来说也是第一次经历，但他前世在血影组织还没作为杀手出道的时候，曾经经历过远比军训残忍无数倍的训练。学生们的军训失败了还可以站起来，但他前世被迫接受的训练，失败了就是死。也因此，洛英的所有实力都是在生死存亡的危机时刻被激发出来的。他能在前世那样的大环境里活下来，也是踩着同伴的尸体成为最强的那人才活到现在。相比之下，学生们要经历的军训对他来说也是微不足道了。回想到这里，大巴车已经经历了漫漫长途，来到他们要去的目的地门口——黑林国防科技园。我听说军训时候的教官都长得特别帅，不知道咱们班的教官会不会也长得特别帅呢？真期待啊！女生们七嘴八舌的声音传进洛英耳里，她对这些并没有兴趣，余光却是顺着窗户一直看到很远的国防科技园内。本来只是无意间的一瞥，洛英却忽然被一道又高又帅的身影吸引了注意。当看见是陆恒出现在国防科技园内的时候，洛英眉头微微一蹙，他怎么会在这里？